这样的歌能出现在前十，我是很高兴的。其实很少他这样子，这么舒服然后前卫的音乐类型，很棒，我觉得很棒。有被他的唱功惊讶到。我喜欢孟楠。第五名，孟楠，软肋。软肋就是我先想到了一个 idea， 就是大家都说 Mr. Right Mr. Wrong 找到我的对的人，哎呀，什么时候能等到那个对的人。我觉得你越去说他是我的对的人，这个压力会越容易让这段关系变得很危险。你有听过一首歌叫痒吗？所以我知道这个孟楠就是那个孟楠，就是他，他写了很多歌，我知道他，他而且还写的歌都很不错。痒就是他呀，我当然听过这歌啊，这歌太红啊。我叫孟楠。代表作就是来呀快活，反正有大把时光。来呀爱情啊，反正有大把欲望。我觉得孟楠就是已经很成熟了，他的作品还有他的音乐的东西，而且我很小就听他的歌啦。如果你跪下来，是否就不再伤害？如果你喊出来，又能不能听得见？我喜欢音乐，喜欢画画，喜欢很多让人可以放飞自我的创造，我觉得这就是幸福的人生。